楚玉师傅的干锅松板猪让大伙食欲大开了。香，那爱注意哦，你在家里面不要三样的爆香一起煎啊。为什么？因为饭锅还没香，这个已经烧焦了。哦，那比较容易焦。妈妈，很多妈妈都在家里都是这样，全部一起下。哎，我妈妈也是。我们这边呢有一个茶树菇，茶树菇对，也是柳松菇，它是干燥的，然后呢，经过泡水以后，再刮上以后呢，整个香味才会出来。干的柳松菇就对对对对，味道已经出来，对不对？我们就把它淋到砂锅里面来。哇，好棒的声音哦！给我白饭，我也要。而詹姆斯的五星级栗子料理是令大家期待又紧张。现在这个步骤就是稍微比较重要一点。到底有创意的詹姆斯能不能顺利的做出几花带的内容呢？来来来来来来来，这个时刻到了。到底出来会辛苦？说阿丁老师，这到底是詹姆斯的成名作还是他的告别作？好的，您现在收看的是《型男大主厨》，看谁最幸福。晚安，你好。晚安。非常感谢观众朋友在星期到星期五按时的、准时的。很守时的坐在这个时间7点钟收看《型男大主厨》。谢谢。哎呀，小小，有，请问一下，嘿，一年四季最喜欢什么季节？我最喜欢夏天。哟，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夏天就跟我的心一样，热情如火，而且我也因为姓夏，而且我姓夏，主要是因为这样。哦，我喜欢春天跟秋天。啊。因为春天呢是春暖花开，是春满大地，啊，秋天秋高气爽，秋高气爽，心情啊非常非常的舒适，嗯，这时候特别让人有幸福的感觉，嗯，人一幸福甜蜜就会想要吃甜点，好，因此今天我们的主题啊做甜点给大家尝一尝，好，啊，来先欢迎我们的两位跟甜点有关系的朋友，他们的名字就是甜点，欢迎果冻姐姐、焦糖哥哥。是不是啊？有秋天的秋高气爽，活力都活力四射，对不对？谢谢妙寿两位是，嗯，最近听说呢，有我们果冻姐姐开豆花店了，对对对对，是跟小蜜桃姐姐一起合开的，啊，真的，甜甜甜，我有去吃过，真的，哦，特别很好吃，它是从日式风格的。你们两个人是所有哥哥姐姐里面最有口福的五星级料理，你们来了好几次，对啊，可是我们两个真的最会吃，哎，但是我们两个人是最苗条的，对啊，对对对。他比较有说服力，你不要再瘦了，我觉得你又瘦了。真的吗？真的，对不对？对，瘦。你看看，你看笑一笑，要多营养，多可爱。因为我是这样，这个是就是我的地标。女生长至少要像这样，女生再瘦就难看。差不多了。真漂亮，笑一笑，好漂亮。开心啊！秋天来了，好开心啊！秋天是。还好吧，有点晕，有点晕，欢迎两位主厨，好，来夏雨乔，让我们来欢迎一大早看到他就会非常有精神，因为他本人也是非常精神奕奕的锅厨阿基师。谢谢全国来宾、主持人、詹姆斯观众朋友，大家好。来，另外一位，另外一位呢，不管是早上、中午、晚上看到他，都会觉得哇，怎么那么幸福？因为他看起来就吃很饱的，阿基喊詹姆斯。谁是阿基詹姆斯？你看你刚夸奖他之后，他就变这样。对，飞起来詹姆斯，飞起来了。好啊，马上来进入前面的小单元。今天前面小单元是炒菜要注意，欢迎郭主义师傅来。郭主义师傅，你好，是不是跟郭主义他这个人，是不是？好可爱！他每次做菜的那个整个的感觉跟气氛，他永远掌握的是恰如其分的，对不对？不慌不忙，不急不徐，这个东西他这个部分，这个感觉做的，说实在的，比我们另外一位师傅好很多。是哪一位？我们有两位师傅，我们有两位。来，我在背后说一下闲话。今天插彩爱注意，要注意什么？菜名用什么来表现？什么菜？来做一个干锅松板猪。对，来感受一下郭主义师傅的魅力，好不好？干锅松板猪，计时开始，会。噔噔噔，来计时。好，好棒哦！不是这个单元的，不是一般都吃好菜啊。不对。对，等一下，等一下。
来比较平常在上节目了。好了，请开始。好，开始。那现在我们猪颈肉拿起来哈，我们回来的话就把它切成薄片，薄片好不好？薄片薄片哈，对。切薄片。那这个呢，松板猪吃了以后呢，我想那口感是非常的 Q， 像逆纹切。松板猪不太可能逆纹切。不，没办法，没办法。逆纹切。逆纹就把它那个纹路纤维剪短了，好咬，比较好。对，本来这种这么 Q 弹的，你再弄成长的做肉干了，有一丝一丝的，是不是？纤维变短。好了，现在我们已经切好薄片以后，穿烫。穿烫，把它的脏的部分先把它穿烫掉哈，够学习一下，对，它的油脂其实不多，对不对？不多，多了，还带了一点，它是一个洗涤减菌的动作，穿烫一下，洗菌感，粉红色，来，哎呦，脏的部分学着的东西呢，先把它穿烫一下，好像婴儿的小屁股一样，对，而且非常好吃，真的，好 Q， 婴儿的小屁股非常好吃，对 ，Q Q 的感觉，颜色娇艳欲滴，哎对，对对对。好，那现在我们这边呢有一个辣油，也是我们陈真哥的最爱，辣油。对，然后呢，我们这个辣油要多大量一点哈。好，既然是陈真哥的最爱的话，就是像这样子，那整个上面才飘出来。照正常放就好，没有，真的是这是正常的，这正常。再来呢，这边有蒜头，不用拍，整个进来，大概18颗左右。对，那爆香吗？对，一定要把蒜头香味先把它爆炒出来哈，好香，很香。好，再来呢，现在已经金黄色，对不对？对。再把我们的这什么姜片先放进来，那爱猪油你在家里面不要三样的爆香一起加哈。为什么？因为蒜头还没香，这个已经烧焦了。哦，那比较容易焦。很多妈妈都在家里都是这样，全部一起下。哎，我妈妈也是，哎，对，所以说这个要改，每个味道出来的时间不一样，对，而且有些耐炒，有些不耐炒，对。好，再来呢，再把我们葱呢，现在再给它加进来。哦，我也会先放芹菜。哎，芹菜先不要放，先把葱的香味，三种的香料先把它爆炒出来哈。嗯，好。再来，我们再干辣椒，哇，这边整个进来。冒烟了。干辣椒其实不辣，对不对？干辣椒其实没有你想象中香味辣，它香啊，还是会辣，还是辣，味道也漂亮。再来呢，我们干辣椒放进来用的本来是红色，要把它炒得有点深褐色的感觉。我的辣椒辣味就出来了，对，很香，没有香啊。好，那现在味道出来了，对不对？我们这边呢有一个茶树菇。茶树菇对，也是九重菇，它是干燥的，然后呢，经过泡水以后，再发胀以后呢，整个香味才会出来。干的九重菇的，对。五星级历史料理，阿基师的炒汤技法很特别，而巧巧则是把詹姆斯的菜给搞错啦。田鼠栗子汤，田鼠，不是那个，不是那个地瓜，不是那个。我想我也谁受得了？也太创意的甜点了。田鼠拿来煮甜点，吓死我！这边有100克的冰糖，好，600克的这个新鲜的栗子，不是罐头的哈。一定要这样6:1吗？那现在味道出来了，对不对？我们这边呢有一个茶树菇。茶树菇对，也是九重菇，它是干燥的，然后呢，经过泡水以后，再发胀以后呢，整个香味才会出来。干的柳松菇的，对，干的柳松菇。好，那现在呢，柳松菇的香味先把它炒出来，再我们刚穿烫好的，芹菜最后下。哎，对，等一下，再下我们的猪颈肉，那这香味出来了。我们再加酱油啊，酱油，那酱油直接给它加进来哈，颜色很深，对，哇，好，再加一点糖，一点点糖，对，糖呢是中了它的咸味哈，川菜的感觉，对。好，那现在再把它炒一下，把它的酱香味再把它炒出来。好，味道已经出来了，对不对？对，味道进去了，对不对？我们再加鸡高汤。鸡高汤整个加进来，哇，鸡高汤，对，为什么还要煨啊？其实刚不就好，还没有入味，还没有入味。对，那现在鸡高汤把它加进来以后呢，我们再把芹菜，现在呢再把它加进来。鸡高汤可以加芹菜，当然不能炒，对，不能炒吗？不要炒。那现在我们再炒，我放，我叫你不要炒，不要炒。哎，慢炒。人家没有这样子讲，人家还高级三。好，那现在呢，我们现在就这样子呢，把它煨了大概三四分钟，三四分钟，我们把它烧干一下。
现在再加一点米酒进来，米酒，哎呀，行，为提出川的香味出来啊。好，那现在我们汤汁呢，剩下这么一点的话，我们就可以勾了。来，好，来，来，勾芡没有水也不行哦。对，勾芡没有水没办法勾哦，知不知道？来，好，下面如果你们太干，也非常勾哦。好，好，好香。再有那个环境，整个香味有没有？全部一浓稠一勾，对，就包在一起了。然后再来花椒油。哦，是啊。好，那花椒油加进来以后，那整个香味会更棒。香味正棒哦，有哦有哦，收，好，那现在已经好了，来，直接呢，我们就把它淋到砂锅里面来，哇，好棒的声音哦，收，对，干锅收满足完成，哇，这花椒油，哇，好棒的声音哦，给我拜拜，我也要，我也要，不要这么夸张，四碗。干锅收满足，请出题喽。花园有一户人家，将一坨公色香猪和一头母山猪关在一起。最近发现这两头猪发生什么事情 ？A. 公色香猪以为自己是母猪，居然帮忙喂奶。B. 两只猪天雷勾动地火，剩下一群混血猪。A. B. 一、二、三，举牌。A. 不一样。你先说，女生说来。因为公猪她以为自己是母猪，然后帮忙喂奶，她就是公猪啊，她就是没有那个奶可以喂啊，对。哦，这是不可能的。对啊，不可能。依照你对于两性的了解，来，剪刀石头。哦，我好饿哦。你刚才饭超大一碗，那我不饿吗？在流哎，那你快点选。我也对两性的了解，我对结构上来说，它不可能有乳汁的。对，所以呢 ，B。好，那就这样。答案是 B。所以，花莲光复乡道务村长家中，将一只公色香猪和体型大他三倍的母山猪关在同一个笼舍里面。最近却发现意外发现哈，母猪的肚子和乳房大了起来。原来两只猪早已经猪胎暗结。哎呦，对，母山猪最近还产下9只小猪，体毛和长相都很像麝香猪啊。哦，这花椒哟，这花椒真的画龙点睛，一定要最后下。那碗饭是我剩的，不然你可以拿着白饭。发鸡的，好好吃哦！会不会辣？辣，可以接受辣。辣起来了，大概再下去18秒左右就起来了。我是感觉你可以接受哎，所以还好。咸的味道抓得很淡，它让它就是直接呈现它的浓跟香而已。哦，然后呢，它这个口感非常漂亮。刚才我们看到在里面喂了那么长时间。够长吧，少说有2-3分钟啊。有哦 ，OK， 一点都不老。不老哦，是老，肉是嫩的，嫩。而且我觉得它的那个香菇真的是选的一绝，就是配这个油松菇真的超好吃，那菇感觉很香哎，真的。试试看，它跟那种香菇的那种，好不好？我闻一下，闻一下。你能闻到不能吃啊？哇，好香啊！口罩不要乱打，打屁，打打屁，拍手。谢谢郭师傅。谢谢。好，今天我们的甜点料理栗子哦，栗子，哇，好吃，栗子蛋糕超好吃的，栗子怎么样做甜点呢？五星级料理秀现在开始。今日五星级料理秀的严选食材，栗子是有干果之王的美称，还有蛋白质、脂肪多种维生素，能防治高血压、动脉硬化、骨质疏松疾病。而两位主厨今天会如何料理它呢？五星级料理秀现在马上开始。这个就是栗子。栗子，栗子呢？每年的9月呢，到隔年的2月，这是它的盛产期。那个我们在东西方呢，料理呢非常非常的不同。主要呢生产在什么地方呢？在欧洲啦、亚洲啦、美国啦，都是它的产区。但是呢，东西料理大不同。我们呢，这个东方都会拿来呢，这个做成料理；西方会拿来做成甜点。是，糖炒栗子好好吃哦。所以呢，今天呢，我们说它做成甜点的话呢，必然应该是以西方为主。其实栗子有很多的养分，像是它可以补肾，然后强筋，然后活络血气。而且重点是啊，如果你要像一般人吃的时候，会觉得它的薄膜很难去，但其实只要浸泡过后，然后去壳去沫，它就可以烹煮了，非常方便。好，现在来交给我们的二厨。交给詹姆斯。詹姆斯来，今天我们要用栗子做成的应该是甜点，我想。甜点，甜点。好，
甜甜的名称叫什么？甜薯栗子糖。甜薯。甜薯。甜。不是那个，不是那个地瓜。不是那个啦，翻彩哦。我想我也太谁受了，也太创意的甜点了。甜薯拿来煮甜点。吓死我了！你是比其他东西多了的。我想说你好有创意一点哦。创意料理达人，谁受得了？吓死我！你今天薯用两种薯啊？对，两种都地瓜。两种地瓜，对对对。那我们现在栗子先放进去煮，哦，正常来说大概煮个大概15分钟左右它就会软了。地瓜牛奶吗？地瓜牛奶，微波的，微波比较快，比较快。哎，你不把紫色也放进去？没有没有，我们分开来，分开。对，来找那个地方，把它放进去，然后一千瓦，好，弄个大概5分钟左右。这个是太皮，下面的这个纸不要丢掉。好，那这个一个大概可以做到两左右。好，那压的时候不要磨到，直接往上压。好，压完之后呢，稍微动一下起来，它就出来。只能做两个。对，然后那这个比较有趣的是，待会它下去微波出来的时候，它的牛奶会变成紫色。紫色牛奶，而且很好喝。一定要这么浓的，要不然等一下呈现的时候哈，嘴巴里头不会很黏腻，感觉很弹的口感出来。我是比较我们港式做月饼更发现的逻辑来的。哇，很黏哦。对啊，来，那这边细了，这边是粗了啊，再打一次来。又到了栗子成熟的季节，成长期间外壳会长满硬刺扎手，渐渐裂开后会落到地上。请问哪一个才是真正的栗子？你为什么那么有信心？你先讲。因为我去逛夜市的时候，那个糖炒栗子他们都在那个摊位上面摆那个 B 的图案的那。哪有可能？对啊，摊位上都摆 B 的图案，对啊，他们说。那这个比较有趣的是，待会它下去微波出来之后，它的牛奶会变成紫色。紫色牛奶。对，而且很好喝。好，那我们要看到阿基师做什么了，好不好？我们带回来。好，走，阿基师。阿基师。阿基师好。你好，欢迎两位。好。国栋姐姐麻烦你了啊。好，没问题。好，接着我们的栗子做成什么样的料理？桂花栗蓉紫米卷。中式的米食甜点，漂亮，终于是个中西合璧的画面。对，怎么做来？好，这边有100克的冰糖，好，600克的这个新鲜的栗子，不是罐头的哈，一定要这样6:1吗？甜度刚刚好。100克的冰糖，600克的栗子。对对，那现在这个100克的冰糖当中呢，我放1/3的油，35左右，大概2大匙的量，再多一点点。那么把冰糖放进来炒，炒糖啊，炒糖。这个糖不能用水去溶它，变成糖浆，它一定要用炒的。对，我们用炒的比较有香味了。那它跟油结合在一起，会不会很油呢？不会，一点都不油。因为栗子它会吃油，对啊，它会吸收掉，所以你感觉不到那个油。对对，干呐。那你看了它慢慢融了，长这样了。好，那如果你不用这种方式，我用水滚也是 OK。对啊。但是这边的水分呢会更多，那么感觉它油香就不到位，没那么香。这个就所以在中菜上面呢，这个部分会比较计较。冒烟了以后就把栗子下去。对，因为它变色了。600克。嗯。那现在就不断的去烤。栗子已经蒸软了，对不对？已经先蒸熟。它已经熟了，你看。已经熟了嘛，拉丝了吧？对啊。有没有整块的拉丝？有。啊，这个预冷了以后就整块的拉丝。那我们现在就去滚这个栗子，那再让它还原回来，看不到这个整块的时候，甜度就跑进来了。糖分全部融化。对，这个是黑紫米啊。嗯。那么也跟观众朋友分享一下这个经验，这个对比是1/10跟1/2，80跟20。因为单一的黑紫米的话，蒸起来它没有柔弹的 Q 度，那么加弹性对弹性不大，粘稠度不大。那如果加20%的圆糯米进来的话，哈，粘了，哎，它就很粘了。哦，原来哦，它不是全紫米啊。因为紫米它本身有水溶性的效果，你把白色的圆糯混进来了，又被它染色了。对啊，所以你肉眼不会看出来说有白点在里面。看不出来，哦，像一伙的，对对，像一家人。是。好，那现在在煮的时候呢，啊，我这边会把这个桂花酱呢也放一点点进来，但是不会放很多了。
让它淡淡的桂花有香味就好。桂花啊，真的，这桂花不是越浓越好吃吗？但是我要把它和在米这边。OK。另外一个动作呢，这边蒸熟了以后的一个黑芝麻哈。对。那请果冻姐姐协助我把这个桂花酱泼进来。好。然后用这个动作太粗重了，他不会的。我会。要捞均匀吗？哎，你反正你要捞嘛。对啊。均匀也是要捞匀的。还说会。这边有一些龙眼干了，那龙眼干的肉泡水就好。那我把这个肉呢切碎丁，混到这个黑芝米进来。哇，好吃！龙眼水不是也能够？也能够，行行。但是这边呢，我不能够对它有非分之想，我怕它水分一多的时候不结实就麻烦了。非分之想。那我们去詹姆斯那带。好的，好的，谢谢。OK， 再见，对不起。好好。老詹，我们詹姆斯下一个动作做什么？还有烤啦，什么温度？才200左右吧，200，嗯，挑战10分钟，上下火吗？对对对，地瓜牛奶，然后这个是刚刚的地瓜，本身里面有一些水分哦，所以你现在看它差不多要打开始可以打开打的比较动的时候，你就放糖进来，因为它还会出水，会出水，30，哇，40，哦，做甜点一定要多的，没有，他们放了80最少，70，80，你讲80你就那个80，是你讲的，那太你要负责，甜点的都是。整个，我要当甜点吃行不行？它就是甜点，这已经可以，已经可以当地瓜泥了。我们家以后我会这样做，那就是紫色的。哇，好像红豆啊，红豆汤。来来来，好，韩姐。来来来，好，那位二厨，好，来来来，有一点淡淡的地瓜香，而且很迷人，真的，而且它的颜色很 baby， 因为我加牛奶的关系。baby 颜色很 baby， 很 baby 呀。baby， 好想知道 baby 的颜色是长怎样，就是像它的黄啊，跟那个紫都颜色看起来很奸诈，奶奶的，就长得就奶奶。来，又到了栗子成熟的季节，成长期间外壳会长满硬刺扎手，渐渐裂开后会落到地上，请问哪一个才是真正的栗子？哦，是 A 还是 B？ A 还是 B？ 我信心，这题我有信心。来，准备举牌，1、2、3，举牌。B， 哎呦。你为什么那么有信心？你先讲。因为我去逛夜市的时候，那个糖炒栗子，他们都在那个摊位上都摆那个 B 的图案的那个。哪有可能？对啊，摊位上都摆 B 的图案。对啊，他们就。不可能。有啊，有摆啊。你看哪有？糖炒栗子都是已经是好好的一整颗栗子，然后你摆这个。他有些会让你说看到说它长什么样子啊 ？B 看起来很像红毛丹哎。对，很像。我准备好了。剪刀石头布。你说你真的在看到 B 的照片？对啊，我正在就是有些糖炒栗子摊，它就是代表上面的栗子很新鲜。没有啦，根本不是长那样，好不好？真的吗？我看过，真的。你说的哦，我觉得是啊。我掐死你们俩 ！B 答案是，好，这边答案是 B。哎呦！我跟你说，整个脸擦擦火。来，栗子有真假之分，好，不可食用的假栗子叫做七叶树，好，外壳尖刺稀疏，内包一颗果实；可食用的栗子外壳尖刺的细密，内包2至4颗的果实。假栗子有微微的毒性，吃起来有点苦。干了，干了，干杯！先干为敬啊！压力开温，一开始看起来还好，好像红毛丹哦。哇，刚好啊，甜度一眼吧，才3尺而已，刚好。焦糖哥哥，看到是这个吗？对，但是它颜色没有那么绿啊，真的吗？它应该是干掉了，我看到是干掉。哎，这好像海胆哦，哇，好吃哦！它袋子都是刺的，好香哦，这香味太棒了。我现在等着吃那黄瓜，那个黄色的地瓜。你慢慢等啊，你。我们现在开始打紫色地瓜。对，现在打紫色的。太感人了，那栗子打不
吃，慢慢吃。你要去后续什么？冰，要冰，对，还要冰，冷冻冷藏，冷藏就好了。冷藏放多久？很快了，只要凉下来就可以了。你也可以说比较赶时间，你就隔水降温也可以。哦，让它到旁边凉一下。那我们待会回来喽。好，来顺序。好，试试。快来。好了，都融了。从您刚离开的时候融到现在，亲们。哇，很稠，很高，很高哈，很高，非常的高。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吧。就是这个。没有，先吃一点糯米，然后我带一点点点缀。太好了，你真的太美，你是我的 lucky star。哪是啊，我刚刚也有带你吃一样。我真的，我的光是有注意。我学过，谢谢陈哥，谢谢陈哥，我跟你学习的。如果说对于这样的人，他如果注意到该知道的事情，扩展自己的尝试见闻。对不对？是，才能跟人家分享。是，谢陈哥，真的非常好。我觉得你刚表现真的很好。谢谢陈哥。为什么我插不入男人的话题？你什么时候进来的？我刚刚在这边，嗨，没有人理我。可以可以，好不好？个太小了，你知道吗？题目是：栗子营养丰富啊，中国人远在6000年前的新石器时代就开始食用栗子。请问早期栗子的地位是 A， 它身上呢会散发一种栗子的味道，就表示是出身卑微种栗子的穷人家。 B， 栗子树呢就代表财富，那么越拥有越多的栗子树就代表越有钱。喂，一二三，几位没钱。哎，好，为什么？跟 B 是一样哎，是穷人家。为什么穷？是穷人家。因为我觉得栗子它本身呢，烹调的方式没有这么容易，因为是现在我们器材方便嘛，所以古代人他应该是会以比较容易的青菜啊，或是食物果壳类去做。栗子可能要剥壳又比较硬，所以可能就是穷人家才会去捡那些来吃。你知道吗？烹调完是不是？那我真的很想吃这一道哎。啊，这句话没关系啊，我自己有点心虚。怎么样？好啊，那我换。这真的换呢？你又换了？我怎么那么容易人有原则？对啊，换了，回了，回了，还是 A 对不对？我今天真的表现得很好。我换答错，陈哥换答错啊？没有了，我只算表现得很好而已。一定对了，陈哥不知道答案。来，解答说。我今天是怎么了？人性大考验。今天超。你觉得 B？ 我知道。栗子在早前究竟是代表出身卑微，还是有钱人家的象征呢？日本人更针对栗子做出何种贴心的发明？有人觉得，我之前印象中我好像有看过新闻，就是他们在剥栗子。你看过新闻？印象中啊，印象中。我好怕这种印象中看过的，因为，你懂，我看过。现在这个步骤就是稍微比较重要一点。到底有创意的詹姆士能不能顺利的做出纸花袋的内容呢？来来来来来来来，下午时刻到了，到底出来不出？说啊，丁老师，这到底是？来，解答说。我今天是怎么了？人性大考验。今天超。你觉得 B？ 你我就知道。你不知道选 A， 你不是觉得他表现很好？你以为现在一天到晚到处吃糖炒栗子是为什么？营养丰富，有栗子树，对不对？我家有钱，当然是。B， 你真的表现得不错，真的，真的不错。可是你刚刚也跟张航哥哥这样讲。那上来怎么说？聪明的老祖宗们呢，他把栗子视为滋补养生的良药。到了春秋战国的时期了，栽种栗子已经很盛行了。不但盛行栽种栗子，还以拥有栗子树的多寡作为衡量人们的财富标准。哎，其实有糯米的香味哎。啊，我刚刚都讲了，有放一点圆糯米在里头，20%吗？不是吗？哇，这个糯米的香味。还有桂花香哦，还有桂圆香哦。不要哭啊，是我的错。什么特别？这上面的栗子就像栗子糖葫芦哦。你们这边是喜极而泣，我们这边是悲伤欲泣。栗子，我跟你好没有缘分。紫米的口感，糯米的香味，桂花的香味，还有甜甜的花香味，好可能过。不要太近，龙眼就流出眼泪。这就是还有龙眼的味道。对。啊，好舒服。这是我刚刚搅拌的，
我现在终于吃到它了。你们两位还要吃多久？快点！我觉得太久了。陈哥，真的热量有点高啊，欸，吃一份就好了。不可以吃两盘啦。栗子热量不高，但是吃两盘不行。那我吃一盘半好了，好不好？我更喜欢吃黑糯米。吃成品了，你现在吃成品了，连的刚刚好，连的刚刚好。阿基师，你要打浆了是不是？赶快来看看啊！好，那现在打浆了，不需要再加任何东西了。是的，就是刚刚的冰糖浆熬煮了，甜度够了以后呢。可以啊，说得好，哇，好黏哦，油，哎，怎么会有这种好像加了面粉的感觉？对啊，来，那这边细了，这边是粗了啊，再打一次来，我们要到对面去，待会去打，对不对？对，来这边请，詹姆士，打三，你在做什么呀？这是栗子。这是栗子，加牛奶加水，加牛奶。哦，好，我们现在来试吃，没有什么味道。啊，我来了，我来了。来，栗子是个大家族，全世界至少200种以上的品种，可被做成各种美味疾病用。日本人更针对栗子做出何种贴心的发明 ？A. 培育出好去壳栗子，只需要短短3秒就能轻松去壳。B. 发明栗子暖暖包，只要轻轻搓揉就可以吃到热腾腾的栗子。准备，1、2、3，举牌。好去壳的栗子，你们永远都不一样，怪了。这样很好。你为什么选呢？因为我觉得栗子暖暖包比较难，因为栗子本来就要煮比较久了。然后好去壳栗子，我之前印象中我好像有看过新闻，就是他们在剥栗子，好像有什么工具，很快就可以剥好。你看过新闻？印象中啊，印象中。我好怕这种印象中看过的吗？天哪，我看过。你为什么选 B？ 因为我吃过那个日本的栗子啊，它就是直接就已经剥好壳的，根本不用去壳。对。好，不会，就这样。好，不会，不会。哇！加油了！拜托拜托！来呗！剪刀石头布，耶！我要选栗子暖暖包。哇！我也觉得是。哎，日本冬天很冷哎。太惨了。好，这边答案是 A。耶！我说我看过新闻，真的。我看每个部分都知道。怎么可能？你真的是品种栗子表现得很好哎。日本品种的栗子非常难剥，于是日本人培育出一种新品种栗子，每颗重量约30公克，去皮非常容易，只要经过稍微加热，它的皮几秒钟就可以轻松剥去。你快习惯了吧？等一下，日本人很聪明的。杨幂，好吃哦。哦，哇，哎。詹姆士，你那个栗子酱太爽了，很迷人吧？一定要哭，要不然对不起所有支持你的朋友，一定要哭，好不好？我们还有试吃吗？你糟透了，我好不容易。骄傲，栗子是为了秋天而诞生的。揍你！我没吃。我要吃。哦，啊，你要组装了吗？差不多可以开始组装了。好，你没有试吃了。现在这个步骤就是稍微比较重要一点，因为我们要让这两个放在里面，挤出来变成是有花色，双花，对，就是那个双色双麒麟一样。不会混在一起吗？你怎么放？所以你要一边。一边放一种，一边放一种。小配包大家要看呢，它出来就两个颜色。怎么了？可是这个如果放不好，蛮丑的。对，就混在。这给他压力。这其实是湖人队的组合。哎，真的哎，紫色跟黄色。紫色跟黄色，它出来会两个颜色。真的吗？对啊，真的吗？其实我也不知道，我也是第一次这样做。那你干嘛要？我可能是要把它分开来这样。对啊，就分开。不要跟我讲话，不要跟我讲话。要专心。
不会挤出来就像那个我们去到底有创意的詹姆士能不能顺利的做出挤花袋的内容呢？揭晓，对，不用跟人家一起在那边瞎起，对，瞎起哄那样就不对。而且很好玩，你们是很少骂人。是的，是的，是的。你要骂人，他压力有多大？好好跟你讲，对，先好好跟你讲。我是完了，来，紧张的时刻到了，到底出来没吃？没错，就像程程说的，创意达人詹姆士有难度的地瓜泥挤花，究竟能不能顺利成功呢？例子在古代。要前面，会不会挤出来像那个？你先试挤啊！淡水那个卖冰淇淋的那个双奇林，你的音乐断电了吗？哦，要排上去啊！好紧张哦！好紧张哦！有什么好紧张的啦？第一次尝试，这到底是詹姆士的成名作，还是他的狗屁作？紧张哦！有，双麒麟花色成功，有牙膏的感觉，双色牙膏那种，像那个淡水卖那个双麒麟。哎，你看詹姆士手在抖哎。你看这个很谨慎，都要挤，关键在这里。你要不要来挤挤看？我又不是做糕点的师傅。哎，真的是 handmade， 没有一个一样的。真的，太紧张。屌了！哎，这个好，对对，这颜色最漂亮。这好看。哎，我觉得这样很有趣。尝试创意料理真的很有趣。好漂亮。很漂亮。戴帽子的小丑。詹姆士成功了。哦，是这样哦。哎，你把它盖那么密，你干嘛？刚刚要弄双色。你还是看得到双色啊？是。对，讲话讲完不要躲在那边，你知道吗？没礼貌。哎呦，我以为你是失言。好，那看阿基斯也要组装了，来这里请。不好吃。没有，这个通常会稍微冰一下会比较好。哦，对。那因为我们做现场的，对，因为冰了以后它会紧实了，扎实。那没关系了，因为我们上头等一下还要装饰过来哈。嗯。现场倒数十秒。等一下呢，你那个刚才的那个泥就会往上铺，对不对？是。然后最后想到什么？那是什么面线啊？哎，面线师。我们希望它柔 Q 口感当中更立体一点。甩人了，好，今天是我们的五星级栗子料理，时间到，完成。好了，五星级栗子的甜点，中西大比拼，我们先吃一下西点的，好不好？好。甜薯栗子塔，请出题。来，秋冬时节，当令的栗子一出笼，就能化身成各式各样的栗子料理。在波兰，栗子除了拿来吃之外，还有何用处 ？A. 撒在车子椅垫上当吉祥物，保佑行车平安。B. 以一颗栗子内的果实数量来占卜，预测升值的数量。准备举牌。果实数量。一、二、三，请举牌。永远不一样，真好，不一样。对，怎么会这样呢？非常不同调的两个。你先说，为什么是 A？要找到整颗栗子应该比较困难吧，而且栗子里面那么多颗，然后可能生那么多，所以我觉得保佑行车平安应该会比较可行。你为什么认为它可以来占卜孩子的数量？因为刚刚好像有说一颗栗子里面的那两颗到四颗，对啊，所以跟那个差不多是生小朋友的数量啊。对，这么多吗？差不多是生小朋友的数量，一颗就太少了，从两个起跳嘛。好孩子。生产台湾生育率太低了，对啊，现在不成长，非常好。准备，请到手。你是吃成品的命。Yes， 我要
选 A。对，我就这样我就放心了。啊？为什么？这心理战是不是？要相信你。你觉得你想要选 A 还是 B 啊？我想选 A 啊。真的吗？完蛋了。啊，那我选 A。答案是，好，这一答案是 A。在东欧的波兰，栗子除了可以吃之外，还可以当成吉祥物，类似平安符。通常车子的座椅上呢，波兰妈妈都会撒几颗栗子，让乘坐的人平安。就像我们台湾的妈妈总是为了小孩去庙里求一个平安符是一样的。哦，他做这样做的不会 K K 的，他没有，他有缝啊，不是。他是撒有刺的那个还是？没有啦，没有刺的，不要吓人。是栗子，就像撒盐一样。不会太甜哦。好吃。很绵的，舒服。栗子啊，它虽然放了那个黄色地瓜跟紫地瓜，可是其实吃不出地瓜味，你反而觉得栗子味道很重。对，反而衬托出栗子味。阿杰觉得怎么样？乳化效果很棒。嗯，很棒啊。乳化效果非常好。嗯，因为非常非常的绵密，对不对？嗯，没错，很好吃，真的好吃。我会分你两个，分给他们吃。谢谢。这个，接下来是中式甜点。嗯，栗子通常在秋季的9到11月间成熟，被认为是秋天最具代表性的食物，尤其在古代更与哪一个历史名人有一个密切的关系。 A 赵飞燕把栗子当零食吃，是保持身轻如燕的原因。不身轻如燕。 B 慈禧太后用栗子敷脸，80岁了依旧皮肤细致滑嫩。准备举牌，一二三，举牌。哎，又不一样。赵飞燕这个是真的。我觉得慈禧太后，我看过历史课本她的照片，她的皮肤并没有很好。你让我看这么仔细啊！我真的，我不知道会不会是印刷的问题啊？对啊，有可能。你的照片，但是我就对以前以前没有数位，也没有柔焦，童年的阴影啊，所以我觉得她皮肤不好。剪刀石头布，我也要选 B， 我要选慈禧太后。所以女生吃男生吃，答案是，答案是女生吃。你看，我要吃阿基斯的，为什么呢？根据记载呢，慈禧太后到了80-90岁了，她的皮肤冷然细致啊，光滑润泽，据说是用头等栗子的内皮和蜂蜜调和以后当成面膜再来敷脸。那么栗子的内果皮呢，是一种很难得的美容良药，性味甘平，而且有一点涩，与蜂蜜合用的时候可以使皮肤光洁。正确答案 B。 哦，真的啊，太后吉祥。龙眼紫米桂花，对不对？龙眼桂花紫米会不会很甜啊？和的那个栗蓉的感觉是什么？因为其实它的糯米算比较软 Q 的，可是它其实中间的栗子那一条线儿其实是比较扎实的，刚好相反。然后加上栗子很扎实啊，栗子是比较扎，然后外面这个脆脆口的，所以它其实层次很多。在吃它的时候，外面的这些米线在你嘴巴里面，那个脆度啊，会有一个错觉，会觉得哎，那个糯米怎么会那么的软？那我看起来是以为是像粽子或者像油饭一样那么紧实，其实没有，它就是一米它就化掉，软的拆开来了，它就是里面的那个蜂蜜的那个桂花的功效在那个地方，所以吃起来整个非常舒服，脆软 Q， 真的。桂花蜜的香味应该很迷人，很香，非常香。掌声鼓励。谢谢阿基师，谢谢阿基师，可以这样吃。如果你觉得这个好做，其实我说实在，刚过程当中每一个阶段都是好吃的东西。对啊，不管是那个什么番薯的地瓜牛奶、番薯泥，Oh my god， 那些泥全部可以当甜点吃，对对对，当孩子的离乳食品来吃，打一打就可以吃了，营养好到不行，很简单，对不对？非常谢谢我们两位主厨今天的设计，谢谢两位。长修行来下厨蒸锅子，一幕副一档做菜竟然做到炒起来了。这个叫辣椒蛋，那辣椒炒蛋嘛，辣椒蛋，辣椒把它切斜，切大斜，大斜片，大斜片，拉斜的，好，哦，蛋也要切的，对，帮我切一下。怎么那么香啊？一家炒肉万家香。我们这边还没
完，你那边不要插嘴啊！我们家隔音做得好糟，这跟吵架吗？指定菜是什么？来，请看。蜜汁大虾，开玩笑，蜜汁一定有茄，一定有茄汁在里面，加点这个吧。几个那时候麦芽糖倒不出来。他们有多皮的是为什么？啊？哦，我是看这虾新不新鲜，对，看一下。